大家好，然后如果今天有带食物来的，可以先放过去那边。然后学长也有帮我们准备很多的食物，那如果大家有想要拿的，可以去那边拿。对，我刚真的，我刚刚有点被吓到，看到学长拿一袋食物进来，真的有点吓到。对，然后那我们先让学长自我介绍一下，因为他上次没有过来。耶，好，抱歉，我当时在赶那个 meeting 记录，因为我们明天要 meeting， 好，然后我就睡过头，好，抱歉。然后我这次来，然后带一些书来给请大家尽量吃。然后其实我对网页并不是很熟，我的专业是在 C 跟 C++ 跟 Windows 平台上面执行的程式，不是除了网页程式以外 ，Windows 上平台执行的其他程式。对，大概是这样。然后我是图学类的，所以可以问我一些分析或者是图学的问题，大概这样。然后有人想自我介绍的也可以上来。这次不强制啊，就是你如果想让大家了解你在做什么啊，或者你想说，因为我们中间有休息时间，那你可能先上来自我介绍一下，大家可以了解你在做什么，大家就可以聊聊天。对，然后像学长会C语言，这样以后我考试就可以去找你了。哦，太棒了！因为我现在快被C语言搞死了。OK， 那有人要自我介绍吗？好，我知道没有。好哇，真假的？来哦。我就是那个要自己自我介绍。大家好，我叫做林子敬，双木林，林是双木林，然后子是子孙的子，敬是尊敬的敬。我现在就读新北市开明高职资讯科3年1班，对，你这样考统测了吗？我这一次是那个科技校院的繁星录取，对。明天就是来这边报道的，所以林学长，恭喜！所以你是，繁星是哪个系啊？你是哪个系？我是不分系的，对，不分系。我讲到，不知道你们在一个人在考试出现在这里，不太对吧？要叫林学长吗？不是这样吧？就今天来是来这边学习的。其实我本身也是程式设计的小白，就是新手啦。好，之前有碰过一些程式设计，但只是就是基础的部分，所以可以不需要就是来问我这样子，是我问大家。好啦，谢谢这样。谢谢。我先想办法把我的英文搞出来。我先把我这个手出来。它比较有问题。然后我今天要分享的是鸡腿杯，就是我之前有帮学生会做鸡腿杯的网站。那鸡腿杯，应该大家这边有人还没玩过这个网，还不知道鸡腿杯是什么的吗？有没有人还没有去上面投过票？鸡腿杯的技巧的网站，有的话可以举个手吗？我想看一下这个我们宣传到底做得好不好。一个两个，好吗？很难过。对，就是歌唱比赛，鸡腿杯歌唱大赛。我先想办法开出这个网站。这个网站就是我之前这几个礼拜我在帮学生会那边弄这个歌唱比赛的网站，因为他们办了一个鸡腿杯歌唱大赛，他们希望可以透过这个比赛让喜欢歌唱的同学以歌会友，就是你可以在这上你去参加比赛嘛，然后你可能得奖了，然后就是你会在那里认识其他也喜欢唱歌的人，
那我今天要在这边分享，就是我在开发这个网站的时候遇到的一些困难，还有一些很击败的点啊，然后还有一个是 audio 的经验分享。然后我觉得我做这个东西的时候碰到最鸟的一件事情就是上山下海 coding 这件事。我之前在 Facebook 就发文说，我可不可以，我那时候发文说我想要跑去山上写程式，因为感觉很有意境，很文青。然后绝对不是真的，没有网路。就我那时候就跟我朋友开玩笑说，我们去阳明山租一栋民宿，然后我们在上面打程式，然后在那边办一天什么上山下海 hackathon 这种鬼东西。然后我这次终于体会到上山下海的 hackathon 有多恐怖，因为我礼拜天的时候去宜兰玩，我去跟社团去宜兰玩，另一个社团。然后玩一玩以后，我就突然接到会长打过来电话说，林记者，网站今天要上线啊，但是你东西还没改好啊，那个资料都还没上架，然后突然是在1个小时就要上线，那时候我在海边。然后我就只好在海边拿出 Mac 开始改，更恐怖的是，我改到一半的时候风吹起来了，沙就往我这边冲。你知道，看到沙就往你的 Mac 的时候，你真的想要哭，但是你没有时间能继续改。好不容易改完以后上线，这时候我们往山上跑，因为宜兰那边我们原本在海边的博朗咖啡馆玩一玩，我就跟他们讲，我跟那个霞社团的同学讲，你们就先去玩，我在这里改半个小时就好，改完我们上山，然后就是博朗咖啡馆那边有一间是在山上的那个金车城堡那里，我们到上面以后。我们会长又打过来说，你刚刚资料打错字了，你现在又得改了。然后有人说那个网站有 bug 什么的，我又只好在山上开始写 code。然后我那天就体会到上山下海写 code 的感觉是怎么样的，就是别人在玩的时候，你必须在那里写程式，这是我觉得还蛮特别的一个经验。然后我简单讲一下我这个网站有用到的技术。首先它后台的部分它是用 PHP 去做的，它网站是用 PHP 写。那这个东西老东西了，所以我讲比较特别，就是 Facebook API 跟 HTML5 的东西。Facebook API 的部分是因为我们要做 Facebook 的登录，这个登录的部分我们是跟 Facebook 结合，直接跟它登录，然后来判断说你是不是一人只有1票这样子。然后我们还有做像是，界面又爆了。还有我们有做像这个可以去分享的功能，就按下去你会直接分享到你的 Facebook， 这也是跟 API 做结合。然后还有 HTML5 的 audio 的这个物件，就像是我找的好听一点的，像这样子，它可以在各种浏览器上面直接去播音乐。这个东西，这个物件连手机都可以。然后 IE 好像支援到 IE8，7以下好像就没有，7那个东西废掉了。对，那像这样的东西，我今天主要讲的就是这个 audio 的物件，因为它还蛮方便，而且它可以用 JavaScript 做很多很深入的控制。然后我原本以为这东西很好操作，就你可能只是下一个指令，它就可以帮你全部做好。其实没有，它很细，就是你可能要自己去做一些操作。那我先讲我遇到的第一个问题就是 SQL 的部分，我原本在做这个网站的时候，我是用一个人就只有1票去做，因为那时候没有想很多，我就是想说那就一个人1票嘛，因为投票不就是这样子吗？可是后来我们发现，一个人1票这样做不好玩，你应该一人每天有1票，这样他才会重复的去上你的网站。那我们要改一人每天1票的时候，我们就要去改那个资料库，就是我资料库要去判断说你是不是今天有投过票，这时候你就要去判断 date 的那个部分。然后等我一下，我看一下程式码，因为我今天的电脑突然没办法转过来，然后就在判断 date 的那个部分，因为一般的时间它是存有日期跟时间嘛，有日期有时间，可这个时候你在判断的时候，我没有想很多，我就直接去判断它是不是等于今天的日期。那这时候会遇到一个问题，因为资料库里面存的是日期跟时间，但是你给它的东西是今天的日期而已，你没有给它时间。那所以判断的时候，你永远都会过，因为你永远都不会相等。结果那时候有一个，我那时候没注意到，我就想说写好了，我可以投票了，我就没有仔细想，我就是继续去睡觉。过了1个小时以后，我就被电话吵醒，有人跟我讲说，他可以无限投票，比如我现在这边第一个人投过1票，下一个人我还可以再投，因为你根本没有判断啊，你的那个判断变恒等了，永远都可以过。那这个部分就是我后来就改用另一个写法，我找。后来的写法就是说，你必须要用成。
像这个东西是一个 SQL 的函式。这是一个 SQL 的函式 ，data for data， 打错字了，就是他要去把这个 create as， 就是你这个投票记录建立的日期，然后做格式化，格式化成今天，因为它原本是有时间嘛，我把时间的部分去掉，只留下日期，然后再跟今天日期 current date， 再去判断说是不是同一天投的票。你要就这个地方是比较细节的部分，因为你一般怎么去做，你就会想说反正都是同一天，那日期抓出来就可以直接用。可是实际上，它在资料库里面它是很细的，因为它有时间的部分，所以要特别把它处理掉。那这个东西那时候搞了我1个小时，我就想说，我的逻辑看起来都是对的，可是为什么它永远都会爆掉？然后还有就是说投票网站的策略的部分，就像我刚刚有说，我原本是做每天，我原本是做一个人就只有1张票，可是我后来我们讨论了以后，把它改成每日1票，是因为说。如果你现在一天只有1张票，你如果现在一个人就只有1张票，那你投完票以后，你就不会再上这个网站了，因为你把你的票用完啦，所以你就不会上这个网站。那网站的流量就变成是你一开始很高，可你可能隔天就只剩一半，再隔天就再砍一半，这个网站可能用了3天就没有人要用了。那其实对一个投票网站来讲，它的热度维持不住的时候，就是它热度维持不住，那这个活动其实算是有一点失败，因为你投票网本来就是要炒热度用的，所以我们后来的想法就是把它改成每人每日都有1票。你今天投完票以后，你明天还有1票，这样好处就是，如果我现在真的很支持这个人，那我就是今天投完以后，明天我还会再密你说，再帮我投1票，后天还会再密你再帮我投1票，像是西门子那样，西门子就是用每人每日1票，所以你就会发现怎么 Facebook 每天都有人在那帮我投1票，帮我投1票，帮我投1票，然后你叫他们投30天以后，他终于得名了这样。那还有就是投票时分享，就是像我们这边，我原本的做法，我现在的做法是按了这个分享的按钮，他才会真的去做分享。可是其实还有一个做法很机车，但是很有效，就是跟神魔一样，或者是跟西门子一样，你直接按投票这个功能的时候，你在里面就写了分享的功能，你就是把投票跟分享做在一起，你按下投票，你的 Facebook 就写说我帮某某某投了1张票，可这样的后果就是你的 Facebook， 你的这个活动可能会被骂说怎么这么吵，尤其是当活动主办端就在学校里的时候，我不知道我们学生会的大门会不会被踹开，但是西门子没差，因为西门子在很远的地方。就是如果说你现在办活动，你其实可以考虑要做这样子很机车的行销模式。不过还是要考虑一下你会不会被攻击。然后好，前面其实都是讲一些策略的东西，然后我主要讲的是它怎么不见了。我主要讲的其实是这个 audio 的物件，就是我们要在这边可以去播音乐。我在。播音乐这个物件，那这个物件在使用的时候，我有记个笔记，它的这个我直接开网页好了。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物件，它其实是长像这样子。像这样子的东西，它会先用一个 audio 的那个物件包，大家这样看得到吗？会不会字太小？太小。好。这样 OK 吗 ？OK。它会先用 audio 这个 tag， 然后把 source 包住。audio 就只是告诉浏览器说有这个播放的物件。那 source 就是因为说，像我们知道，火狐它可能只支援 OGG 的格式，它不支援 MP3。可是 Chrome 还有 Chrome 都支援，然后 IE 又只支援 只支援 MP3 跟 WAV 这样。那可是我们针对不同浏览器会支援不同档案格式的时候，我们如果只喂它一个档案格式，那比如我现在只给它 MP3 格式，那你用火狐的时候你就播不了音乐，你用 IE 跟 Chrome 就可以播。那可是这个问题它之后会慢慢解决，因为其实各个浏览器都还在处理授权啊那个授权的那个部分。可是它目前的情况就会变成是说，每个浏览器支援的音乐格式是不一样的。那遇到这个问题，我解法其实就是说，我们用 audio 这个物件嘛，那里面我们再包一个 source， 意思是说，像这里，我们里面有3种来源，有 MP3 格式，有 OGG 格式，有 WAV 格式。那我现在是用火狐开，火狐它支援 OGG 嘛，它就自动去读取 OGG 这个档案，那其他2个档案它就忽略掉。
那如果现在是用 IE 开，那它就会自动去读取 MP3 的档案，它会浏览器会自动去找它可以使用的那个档案来读取。然后后面这个 type 是不可以省略的，因为以前写网页的时候会觉得 type 这东西都可以省略，它会自己辨识。可是，在 audio 这个物件上来讲，你如果省略它，它很有可能就播不了了。然后还有像你也可以直接，如果你真的就是只想给 Chrome 用，或只想给 Google， 只想给火狐用什么，你可以直接像这样写，就直接写说 SR 网址等于多少，音乐档案的网址。然后它有一些控制的参数，像是 loop， 如果你希望这个歌播完以后可以再继续重播，那你可以加 loop 这个参数。然后它不需要等于什么，它就直接写一个 loop 在那边就可以。还有 auto play 就自动播放 ，controller 就是它可以显示控制的那个物件出来。然后 loop 这个部分有一个要提醒，就是像你如果现在是做这样的歌唱活动的网站，那你最好就不要在里面加 loop， 因为我原本的做法是想说，我原本的做法是把它当做是一个音乐播放网站嘛，那我就想说，那我当然要加 loop， 听完以后我还想再听一遍，因为那时候是晚上我在写程式的，就想要听歌，那时候没想清楚。做完 loop 以后，我隔天给人家看，每个人都跟我讲说他不知道音乐什么时候会停止。因为你现在播完了就继续播，然后大家就以为说哦他还在唱，大家以为他还在唱，所以就不会把它按掉。所以如果你是做这种投票的网站，建议的做法是他就播一次，不要加 loop， 这样子他会比较好辨识他已经播完这首歌了。然后 controller 这个部分我也没有加，原因是因为说controller 它就是浏览器帮你做好的样式嘛，可是你的网站如果直接套浏览器那个样式其实很丑，那不套 controller 的话，那就变成是我们要用 JavaScript 自己去控制这些播放、暂停，或者加入一些事件，就变我们可以自己去做操作，会比较麻烦，但是你可以做比较深入的东西。那这个部分是比较基本的部分，再来的话会比较深，就是说我们要怎么去操作这些东西，比如我要去让这个 audio 这个音乐的物件开始播放，然后我们要判断它播放的状态，然后我们怎么把它暂停，甚至我们可以去做一个事件。当他音乐播完的时候要做什么事情？那首先就是几个比较常见的做法，开始播放、暂停播放跟取得播放状态。你首先就是你要先取得这个音乐的物件，这个物件我这边是用 jQuery 的写法，因为我不会写原生的 JavaScript。jQuery 写的部分就你直接去取这个物件，取物件以后不是取到它就好了哦，你还要写一个 get 零。因为它好像它的这个物件，它不知道为什么，我也不太确定它到底为什么要 get 零，因为正常我们是前面这个 audio 这是一个 ID 嘛，那正常我们这样抓就可以。可是我们在实际测试的时候，你必须写一个 get 零，它好像要才会抓到正确的那个东西，就是这个是比较需要注意的。这样去取，然后再你就直接 audio 点 play， 它就开始播放。如果你是 audio 点 pause， 它就会停止播放。那如果你要取得播放状态，你就是点 PAUSED， 它这是一个变数去取。然后要注意的是说，这里的每一个 audio 物件它不是一个全域的物件。就比如这个问题比较需要在你的网站有很多个音乐的时候要注意。像我这边看到有8个嘛，可这8个东西它其实是8个 audio 的物件，它不是一个物件。所以你在取播放状态的时候，你现在如果是针对我不想忘记你这一首歌去取播放状态，那你只是取了它自己有没有在播放，但是其他首歌有没有播放是你无法去确认的。所以这时候就有一个问题是说，如果像一开始我们的做法就是，我如果现在先播第一首歌，我又按第二首歌，就会变混音，1跟2两首一起播。那这样其实因为使用者他不会那么的聪明，他有时候播完他以为还没开始，因为网络的关系，他可能还没开始，他以为已经播完，或者是他以为这首歌坏掉，他就直接按下一首，结果最后2首或3首就一起播，因为是网络的缓冲问题。所以这时候就是我们有加入一个做法是说，我们会先去侦测，我们会设一个全域变数去判断它有没有在播音乐，就判断我们整个网站里面所有音乐有没有任何一首在播放。如果有的话，就先把前一首暂停，再把下一首开始播。所以像你就可以发现，我如果现在先播这首，再按这首，它会自己把前一首停掉，然后再去播下一首。那正常的但是如果你现在没有做任何判断的时候，是你按了一首又再按另一首，2首会一起播放。那我们先看一下这个程式码的部分，像这个地方，我去设一个 play start 的，就是播放状态的变数，还有我要再设一个 currently playing， 就是现在是哪一首歌在被播放。因为我们刚刚有说我们没办法去判断，所以我们要记录2个东西，一个是有没有播放，一个是现在是谁在播放。
然后这两个东西一开始都是没有东西的嘛。那再来，如果任何一个物件开始播放的时候，我就会先去把它设定，我就会把它设定说，现在是谁在播放，现在谁在播放，还有播放状态是1。然后我在每一首歌开始播放之前，我就先去检查说，他有没有开始播，他目前有没有人在播歌？如果有的话，我就把那个在播歌的人停掉，然后再把变数归零，这样子接下来就会再去重新做一次播放。透过这种做法，你就可以避免掉同时有2、3首歌在播的情况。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因为像我们在这边在播歌嘛，但播歌就会遇到一个问题是说，我现在按下去了，我不知道我有没有按到它，就是因为我们要让使用者更明显的知道我有在播歌，而不是只是看播歌的时候右上网页这里，就是我们要让它很明显的知道这首歌是在播放的状态。所以像我们这边，如果我按了播歌，你就会发现它怎么变红色，然后后面有阴影。这个效果其实就是使用它的一些，这个效果还好，这个效果是我在播歌那个时候去做 jQuery 的动画。可能会有个问题是说，我现在歌播完了，它不会自动帮你还原，就是我现在这样嘛，我现在这样开始播了，可是如果歌播完了，它其实还是这个红色的状态，然后我再去播下一首歌，你就会发现网页上有2个东西都是红的，这样你其实使用者又会混乱，说我不知道到底哪一首歌是正在播，哪一首歌是播完的。那所以这个问题解法其实就是我们可以去设定一个事件，我们可以设定一个end 的事件，就是当这首歌播完的时候，会自动的把它的变化去取消掉，像是这样子，我们可以针对 audio 这个物件去设定一个 end 这个 function， 然后透过这个 function 我们去做一些事情，比如说我们可以把原本的阴影去掉，把原本的红色的字形去掉。然后这个地方要稍微注意的就是这个 audio 物件很讨厌，它不是 audio 的 get 0，它不需要再做这个前面的 get 0这件事情，它只有单纯这个东西，它只需要用这个东西就可以去取得这个事件。你加了 get 0，它反而绑不了事件。然后还有像是你可以一些音量的设定，或者取得音量，这样也可以去操作。它音量是用0.1、0.2去做操作的。然后我带大家看它后面的程式码。像这个地方，我就有去写一个事件，是说，当我每一首歌开始播放的时候，我就会帮这个歌曲这个 audio 的物件好，这样 OK 吗？当我每一首歌开始播放的时候，我会帮它绑一个物件，这个物件绑上去以后，然后这样会有点乱。我会帮它绑一个物件，这个物件就是告诉浏览器说，当这首歌播完的时候，你要做这些事情，你要把它的文字的颜色改掉，改回原本的颜色，你要把它的阴影改掉，然后你要把它的那个播放的那一列隐藏掉，然后你的一些播放状态要去归零这些事情，我们去透过这个事件的方式去达到可以自动去把歌曲的那个控制的那些东西取消掉的功能。然后，怎么变这样？那我的部分还有像是你在做这种歌唱比赛的网站的时候，这种投票网站的时候，你要注意就是你的资料库你不能单纯只记票数，你也不能，就是你一般我们做就是可能是说我投了票，我就是在资料库的票数那一栏加1嘛。可这时候，一般的比较懒侠是这样做，但我会建议好一点下就是投票你要记投票记录，然后再去做加1。投票记录好处是说，如果现在有人灌票，你很容易就可以查出是谁灌票，然后你还可以做后续的分析，就是你可以去分析说什么时间点会比较多人投票，然后谁的票在什么时间点，就是做一些更细致的分析，甚至说流量记录啊，然后性别或什么的，你如果有留这个记录，就可以做很多很好玩的事情。像我们现在就会去分析说，好像男生的票或女生的票在晚上的时候会特别多，或者是什么样的。然后还有一个很好玩的事情就是，因为 Google 有那个网页的分析工具嘛，然后我们就发现，或者大家就是网页分析工具，就是说它可以判断现在这里面哪一个地方谁点的比较多，就点击的次数比较多。那大家可以来看一下
这个你现在看到这个页面里面，哪一个位置点击比较多？右下角那个。右下角吗？还有人要猜吗？还有吗？点击最多的哦，或者说滑鼠晃过去最多的地方，其实就是右下角谢慧文这边。我们那时候看到还蛮想笑的，就是我们发现那些行销网站要放女生照片是很正常的。这整个网站看下来哦，登录理论上最多，这是理论上，因为大家都要登录嘛。但是我们发现很好的事情就是，大家都先把滑鼠晃到谢慧文那边，点进去看一下这是谁，看完以后播完歌哦，再去登录，就是大家的统一一贯模式，因为是正妹，所以每个人都先点过去再去看歌。而且更好的就是谢慧文她并不是第一名哦，第一名有300票，谢慧文只有100票，但是大家都是先看一下这是正妹，然后都还不让她投票，这最好笑，看了她是正妹不投票就走了。这是我觉得还蛮好玩的一个现象，对，然后，哇，我的好快。OK， 那我的部分怎么了？然后我的部分大概是到这边，然后大家可以先休息一下，然后等一下学长会来分享一下之前西门子那个投票网站的一些漏洞，然后前面有食物可以赶快把它消耗掉，真的。OK， 谢谢大家。我要说的就是。Hello 我的 ，Hello 我的 ，Hello。这样听得到吗？这样 OK 吗？还是往这个？喂，嗨，这比较大，这个。你穿 SY 我们回 A 的。所以之前这个活动大家应该都知道，因为脸书大家都在洗版，它就是一个，就是它好像是选什么实习生吧，然后它有个网络投票，又是网络投票，就是前几天很嗨的。对吧？然后就脸书大家脸书都会这个洗，然后很多人都在拜票什么的都有的。然后我讲的是这个之前一个很好笑的漏洞，然后因为这个所以先有这个东西。他写了什么？要怎么放？就是恶意放掉。我觉得应该不止这样子，应该有更多，应该有更多。我只换了一个。那个太夸张了，你那个直接掉进去。我是按错键，再讲这个。然后因为现在这个活动已经结束了，可是所以我就另外弄了一个还原，把这个现场还原，把当时的现场还原一下。然后它的就大家可以现在也可以去玩，它的网址是，对，这个。然后你只要打进去就会看到一个跟刚一模一样的，可是那是我自己在做出来的，就是因为它活动结束我不能 demo。所以我自己在用了一个跟他一样的。所以请问一下，你怎么做跟他一样的？就是直接把它整个网页存下来，然后就这样存。然后他自己做一个跟他一样的逻辑的后台，因为他后台很简单，所以就直接。网址是这个。那个中文直接打进去就可以了。然后这是我同学，因为他在这边，所以我有帮他做一些宣传的东西，对。
然后当时啊，就是我的这个投票就是，你进来之后，你可以选一个你想投的，然后就按投他一票，然后他就用 Facebook 登录。等一下，他会怪怪的。有问题。再投一次，按下去之后，它应该会就会投，它就会投票下去，然后它会煮一下。忘记有分身。
就是你进到这个投票页面之后，如果你可以这样去投票，然后如果今天你投过，他会说你今天已经投过了，就是他的机制也是说，每天每个人可以投一票，然后看你要投谁这样子。然后当初我朋友叫我来投票的时候，身为一个具有好奇心的一般使用者，你就会想要去看一下它后面的原理是什么。对，有些说我平常没有在别的网上研究资讯安全的习惯，只是一个身为一般使用者的一个好奇心而已。然后我先看一下这个按钮，它按下去之后它做了什么事情，然后这边可以看到吗？大用大放大，现在看不到。这边看不到啊。好，我先说这个就是驱动的一个可以列出网页那个动的功能。因为我等一下跑。然后你就可以看到这个按钮，我看一下它在干嘛，就可以发现它在按下去的时候，它执行一个叫做 Facebook Login 的方式，然后就好奇说这个方式到底在干嘛，就看到感受，然后这个就是你可以在这个网页上live执行一些 JavaScript， 例如说我这样打的话就等于公园，我按一下这个按钮的功能。然后我就先看一下这个方选的内容，就后面不加括号就可以把它整个分得出来。然后这边就可以看到它这个用一个 FB 的那个，对，然后这边做一个 login 的动作，然后这边都写得很清楚。然后我就看到一个奇怪，这是什么东西？这是新版的，没有旧版。哦，对，旧版没有。然后看到这个就觉得，好像是隐藏的，应该是隐藏的一个栏位，不知道什么东西的，为什么它写在这里？然后，那我就把它所有隐藏都叫出来看好了。我就先那个 jQuery， 然后把所有它设定为那个它的设定为一个的那个input的通通叫出来。我应该在底下，没有。好，大家这是什么东西？然后我再回去检查一下那个 Facebook 的一个方式，就发现它这个按下去之后，它会叫这个那个这个函数库去登录，然后登录完成之后就会把你的 Facebook 的 UID 啦，或是你的名字，还有你的 email 停到这3个栏位里面，然后填完之后要干嘛？然后应该是这个方式。然后再去看一下这个方向在做什么，就是这边执行完之后会到这边来，然后再看expand，然后这边就是检查你有没有按西门子的Facebook 的赞啊，然后如果你按了之后，有一个什么东西，然后我再看一下它在干嘛，那这个方选先宣告有 data 的文件，这应该是分享用的。然后等一下，然后这边看到一个奇怪的东西，为什么它只有 HX， 然后就直接把run 的东西就直接用 HX 丢出去了。
所以我如果我直接用过的这个，我直接去出掉这个波折方式，他应该是直接投一个票下去吧？对，没错。开始投票喽。那他既然他是直接把这个表单丢出去，那我是不是可以直接改我的 ID 然后就变成别人的呢？再投，好像是，就是，然后就这样就投出去了。然后然后就，那这样不是就我可以用任何 ID 去投票没有？我随便填一个，然后我再 vote， 然后又投一个票。然后我又再换一个 ID 再投一个，又可以再投，因为他直接把那个，他有点就是他在做 Facebook 登，他直接用那个一个在前端用 JS 做 Facebook 登，然后登录之后，他会把你的那个资料把它存在下面这个地方，就是这个隐藏来，它因为原本上应该是看不到的，所以我刚刚把它叫出来，然后他登录完之后。作为投票动作就是直接把这3个栏位，然后丢到后端的资料，丢到后端的一个程式去，然后就直接建立一笔投票。所以他在后端就没有再验证一次你的那个登录的资料，就是你这边丢什么给他就吃什么，然后你只要你的 ID 不重复，就可以再投票。然后我就写了一个方便操作的 spirit， 就是你这个方选直接打进去之后，然后先把它回去，因为你每次都要改那个太麻烦了，对不对？如果你要换票的话，我再把那个栏位簿叫出来。登录在这边就看比较明显，登录之后它会死在登录上面。这是外挂，新的外挂。好，登录，再把 console 叫出来。讲出来。哦。然后这个就是会帮你可以输入你要用哪个email投票，用哪个 ID 投票，然后用这个方选进去之后，它每投一次都帮你再加一个 ID， 所以你一直执行这个方案就可以再次投票。然后它原本那个 code 本身也是只有对这个栏位做验证，就是你这个栏位只要你的 Facebook 的 ID 只要不一样的话，你就可以一直在无限制的做出投票的动作。我不能这样用，因为按这个它会再做一次登录，所以我要直接后面执行这个东西。然后你看它现在104然后你再 reload， 那应该就会真的这样，大概就是这样。然后之前刚听风还写一个更夸张的，我这个那个太夸张，然后你就直接关1000多票进去。就是那个其实是因为刚好那时候有个学姐，然后就密我说我可不可以帮他投票，他只是说投1票而已。好啊，然后我就进去投了1票，投完1票以后我也没想什么，我就把别人贴出来。我朋友就突然密我说，听过，
你有没有发现那个网站好像怪怪的，它好像有漏洞？然后我就点进去看，我就看一看以后就发现说，它根本就没有做任何验证，它就像学长刚刚说的，他把东西填到那3个栏位，原本是没有 ACID token， 那个 token 是后来被发现以后加上去的，它原本只有叫你填 UID、name 还有 email， 那我们现在只需要代表我们只要伪造这3个资讯，然后这3个资讯不要在资料库重复。UID 对，就是因为它只判断 UID， 所以你只要UID 是不重复的，而且你不用合格的时候，你打1、2、3，它都让你过。你 UID 打1、2、3、4、5、6、7、8、9，它都让你过，然后你就可以在无限灌票。那我后来想想不对，对吧？我后来想想不对，我如果打1、2、3，这个太明显了，而且名字都一样的名字，一下就被抓到。我就用了一个更靠背的，我去抓我的 Facebook 好友名单，然后我 Facebook 好友名单的 UID 跟那个 email 填进去，所以它看起来这都是真实投票，而且我还做乱数时间。你帮我投票了？你没有加入啊？你没有参加，然后我们还做乱数时间，结果最后他就全部，我那时候在测试，我在测试的时候我打错，我忘记把投票那一行程式码删掉，然后我不小心按到 Enter， 结果等到学姐回来的时候，她就说为什么她多了1000票，她完全吓到了，然后那时候我也吓到，就第1名那个啊，我那时候我自己也吓到，因为我没有想到，我那时候跟她讲说，我记得我刚刚不小心按到只有600票。但实际上是因为浏览器在背后帮我继续跑那支程式，所以它就变1000票了。然后 ，OK， 我讲一下那个，就是我是用这个，因为它很好心的，就是它连 Facebook 的 library 都提供给我了，所以我就直接去请求我的好友清单嘛。请求下来以后，这个就是要去执行东西，然后这是一个处理 JSON 的格式的方式，我去把我的所有资料去填进去。item ID、item name， 然后因为我在请求的时候没办法直接请求到我的 email 名称，没办法直接请求 email， 所以我就把我的 ID 加上小老鼠 Facebook.com， 这个是 Facebook 本身提供的 email。那这样理论上这3个东西都是合法资料哦，所以我就把这3个东西全部投下到这边再投做，他也提供我投票的函数，我也不用自己写嘛，投下去。这一行程式执行下去以后，学姐就多了1000票，这个东西很扯，因为我有1000个好友。要找好友多一点人来玩。这个就可以玩玩看，真的很夸张。他现在1300，1300票，然后我就把刚刚那个code乱下去，给他跑。应该有，我把它干掉了。有他会干掉没错。因为有好友多。对。好友那个然后他现在这个，你看他现在在闪，就是他一直在 reload，一直在 reload。然后我们才一起来。大家都上不了。而且那时候我还做一件很靠背的事，我设乱数时间，因为你如果都是规格每隔10秒投一票，那你其实认真一点的人会发现。虽然我是觉得他如果都有这种，我那时候的想法其实就是，他如果都有这么可爱的漏洞，他一定没有自动防御机制。他有了自动防御机制，也一定不会去检查，因为正常的处理方式，他如果都有这种奇怪的漏洞了，那代表他后面一定是完全没有设防。可是为了安心一点，我还是加了一些奇怪的东西，比如乱数时间，每隔1分钟或2分钟或3分钟被投一次。只是这个大家没加。然后台一溜跳进来了。也是不是是当啊？满满的个子，要这样。你先把这个电脑是不是有点当掉？有电吗？我先洗。就是那个是旧的。我刚，我觉得应该是没当掉。因为灌太多票太暗了。是server吗？对，server挂了。这样server被西门子server这样被人打挂？没有，他没有被我打挂，他服务器很厉害，他都没有出事，而且他都没有发现。然后后来是因为我们觉得，因为你原本那学姐只有300票。没错。良心不安吗？还是怎样？不是啦，因为学姐原本只有300票，然后是还蛮中间的，没有到很后面，也没到最前面。后来他变第1名，然后全部人都在问为什么他是第1名。然后这时候我们就自己接信跟西门子说，你有漏洞，你要记得修。我刚刚测试的时候不小心按到了，就马上先澄清这是测试按到的，跟我无关。有没有看到刚刚那个？你记了，就你记，然后学姐也有记。很扯。那就几票？刚刚就300票进去。对，就刚刚这样，然后好友就300票灌下去，1300多票。然后我那时候灌我1000个好友全部都帮我灌完，所以他就从300票变1300票，然后还持续增加中。就你刚说好什么，你还帮你让我投票，因为你
还好我又投下去。对，然后后果就是会有人不能投票，因为我把我说好的投完了，所以我们同样是台科的同学他就投不了票了，因为他被我投过了。这个就用程式了，那怎么？自动把你说好的全部灌下去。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要注意一个就是说，像我们在做投票系统，我前面那个鸡腿杯网站我是做后端的，我在后端验证你的身份，然后把你的 UID 那些 AC token 都存进去。所以，但是他的这个做法是在前端做，而且他前端还没有做任何验证。所以，如果你有要设计这种投票网站的时候，你就要注意，你不能单纯只是记录他投票的资料，因为他可以伪造这些资料，这是一个逻辑上的漏洞。但是你应该正确做法是你要去抓那个 AC token， 或者你要把整个流程藏在后面，这样他就没办法去伪造资料，然后随便丢进去。对，正常做法应该是这样子，而不是像他前端很可爱的做。不过我觉得西门子的态度还蛮 OK 的，他们修改很快。就是有些公司是你寄信跟他讲以后，他的态度，他的第一时间的危机处理是说，我要告你，不是我有一个是我要告你，一个是我要告你，他就直接说你要攻击我们网站，我要告你，要讲什么？可是因为其实我们这个他也没告我们的理由，我们还主动寄信跟他讲。我比较常遇到的是说，他就会说，事情发生了，那我们现在就装作什么事都没有吧。很多公司会装作什么事都没有，说那就这样啊。那或者就他也不会把票再弄回来或怎么样，他只是装作没这件事而已，然后事情过完就没有了。西门子很好，是他主动讲有这件事，然后他有把东西改回来，有数字漏洞，他漏洞1天内就补好，所以我觉得他处理的还蛮快。然后再讲一个，之前金管会也有出现类似很好玩的漏洞。金管会之前办了一个金融知识竞赛，那它的初赛就是你要在网络上填答案，就是他会给你20题，乱数考20题给你，然后你要去选说这题答案是什么，然后你在时间内做完。那时候我也发现一个很好玩的东西，我不知道他的工程师是不是脑袋有洞，他把答案写在前端。答案在前端，对，他在答案在前端，然后我这时候就更无聊了嘛，因为我刚学会 jQuery， 我用 jQuery 写了一个东西，自动去抓那个答案。对，破圈自动填，然后我不喜欢玩太开心，因为他会把成绩揭露在首页，你就看到首页出现一个无名氏，时间3秒，解了20题，3秒解了20题，然后隔天最好像是这个东西够明显了吧，够明显这是有问题的，隔天那个记录被删掉了哦，但是漏洞没有改。漏洞没修，而且更恐怖的是我用学校 IP， 我那时候超紧张，我那时候超怕他们来学校找我，因为我们全校会搞这种事，只有我，然后老师也知道我在做这个，对，但是没有人，完全没有人来鸟我，金管会就当做没这件事情。没有，今年有改了，去年我原本我们老师还跟我讲说，我们今年再来玩一次，因为他取前20名嘛，那我就把前20名都灌我的人，看他怎么办。就到最后前20名，他比赛就办不下去啊，前20名都是同一个人。然后我是觉得那个还蛮扯，后来我们就是用缓速版，就是照正常，就是人家最快还要3分钟才可以解20题，我们只要1分钟，但是从逻辑上这是通的，结果我们就过去了，而且奖金很多，5万块，根本就洗钱。对 ，OK。我说一下后来怎么解决好了。我觉得他们后来是把那个，因为我回报之后，我不知道他有没有记录 IP 啊。如果他有记录 IP 的话，他应该知道哪些重复投票的。所以我就直接跟他说，我们是拿什么时间去做，去把这种资料弄进去的，因为提供他的资料是很真实，然后我用的资料是假的，所以一看就知道哪。因为我用的是假的email跟假的电子，然后另外是直接去抓他好友的，所以资料都是真的。所以我就跟他说，我们是大概是怎么直接投的，然后后来这个漏洞好像就在礼拜6发现的吧，然后礼拜1早上就已经把它修好了，就不能玩，好可惜。然后他后来就是把我们弄进去的1000多票跟500多票，哪弄了500多票？我不要听我讲。难怪他跟我讲，那时候他有回信说，他那时候回信跟我们讲说，第2名那个姐姐也有弄掉，然后就想说，到底还有几个人你跟我们一样玩这一招？哦，就原来是你弄的。对，然后因为他还是直接把那个登录起来前端了。然后他后来增加一个access token 的版本，就是这个access token 就是你用 Facebook API 登录的时候，它会给你一个独立的验证嘛，然后他后来把这个东西再丢回服务器的时候，有验证这个档位，就是看在服务器端验证这个档案是不是真的access token，就可以知道你是不是真的去在前端有登录的账号，还是说你是直接改一送出去的。就他会在后端再重新做一次验证。不过我觉得这样还有问题，就是
我也觉得他好像都很直接用那个系列，细节啊，就是不太好。没办法，比赛结束了嘛。这东西也只能比赛结束再讲，不然我学校那么多人在玩的，然后我们被抓走。OK， 有我从3期做完，都很少人打过。刚刚讲真的，只要讲到投票，那都可以玩一下。不过记者杯没这个问题啦，因为我有检查，我每天都得看那个记录，然后有一次就是有爆掉，是因为我在改程式。那时候很搞笑，我在改那个当日登每日一票的东西，改一改，我同学突然密我说，你记者，我怎么随便点都会过？然后那时候就发现，有人趁那个时候给我灌了100多票上去，因为那时候在改啊，然后很急，那时候很急的在改东西，然后就改到中间在那个过程中有一些东西没有改，还没有完全弄好，结果真的猛灌票，然后最后就照把我这整个下线，然后那个时段什么票都直接删掉，超讨厌。OK， 那到这。OK， 那我等下下面这一场我会跟大家讲一个简报工具，就是先补充一下刚刚的，我是为了补充刚刚的东西。好，刚刚的东西其实刚刚找到一个是 Facebook 的 login 嘛，对不对？login 嘛，还是底线？好 ，Facebook 底线 login。好 ，anyway， 反正最后找到了 vote。然后呢，其实如果你会一点 JS 的话，其实看到 vote 的内容，最重要就是点一些 Ajax A 段。其实它做的事情只是 post 出去而已。那目的的网址其实就是那个 save vote 这个嘛，所以直接把这个拿掉，换成 save vote。OK， 然后它的 data 内容呢是那个 from one 的 serialize， 所以怎么办？那你就直接自己做一次 from one 的 serialize 就是这一串，所以复制下来，所以就可以用 CURL。我先来最原始的好了，就长这样。所以送出去的 data 内容其实是长这样，这连 Facebook 登录都不需要，就是你连 Facebook 登录都不需要，因为其实这个 app 的权限我刚刚是登录不了的，好像是因为你开了沙盒模式还是什么东西吧，就是这个 app 我登录不了，对，我不太确定为什么，应该是沙盒，然后反正就是我不能登录，所以只有 developer 可以登录。那我刚刚是在没有登录 Facebook 的状况下投票的，耶，对，然后所以就是你知道网址就是刚刚那个讲的嘛 ，save vote 是他给你的这个。就是 URL 是 save vote，OK， 然后剩下就是 data 就是刚拿出来这一大段，所以就可以直接 enter 出去，然后无线网络很慢，我要连 mouse 的，决定没有后门吗？啊？决定没有后门吗？为什么是 1max？ 不是外面是下面那个啦，那个几个啊？有很多路由坏。你这样分出3个。好，怎么还这么慢？什么挂了？好，对，好，出来了 ，response 出来了。因为这个刚刚已经投过，因为其实参数根本就还是空的，参数都是空的。因为你注意看的话，就是这边嘛 ，FBID 是空的，什么都是空的，这边全部都是空的。刚刚也可以投，所以这个全空的也投了1票。然后这当然是你重现的，所以你或许没有检查那么细。那 anyway， 反正就如果这样的话，意思就是你给一个 for， 就当然比较假啦。然后我刚刚就这样灌了好几千票，对，所以也就是说，你当然要真实的话，就是倒真实的资料进来嘛。那不真实的话，那你就是这样嘛。还有1000我投过了，对不起。1000我投过了。给到2000我都投过了，2001到4000。然后就可以是投了，对，当然这资料就是假的，因为我只有把那个，就是因为这个 for 的回圈是 I 嘛，那我填 I 的地方只有 Facebook 的 SS token， 然后还有 FBID， 跟就这样，然后就可以过了，对，对，你应该是只检查 SS token 或者是 FBID 而已，对，所以就可以过了。
对，然后就这样就一直送。难怪上学打掉。对，刚刚就当掉，对，凶手是我，好，对不起。然后就是用秀好棒耶，然后要讲 C 杠是什么，是不是？C 杠呢就是学生交换纪念会，就是各位有听过 Code Cup 或者是 Open Source Development、OSDC、JSDC 等等之类的技术性研讨会吗？有嘛，对不对？好，非常好，就是学生也要来一个，所以就办一个学生交换纪念会。对，然后我是2013跟2014的总召 Danny， 对，然后2015的总召就在台下，冒死耶，对，明年总召就是他，但是请等明年了，对，因为3月办过了，所以请再等11个月才有明年。对，那再来就是会有一些聚会，我们应该再来会每个应该也是2周吧，一次聚会，对，让大家会就是反正可能或许不会有人演讲，但是大家聊聊天，也可以聊到很多东西，你私下可以讲更多东西。对，然后再来是 C 杠要办夏令营，不过目的是高中生吧。对，如果大家不觉得那个还是很难的话，你也可以来，我没意见。对，或者是其他科系的应该是 OK 的，可以来。对，应该就这样了。然后其他 workshop 跟 Hackathon， 对，请加入粉丝团 facebook.com/C-杠-detail， 对，耶，就可以收到最新消息了。结束。好，欢迎。好。没有荧幕啊。我刚刚发现为什么这个东西不能用了，因为我下面的线没有插好。然后我来讲一下这个简报的做法，就是我讲一下这个简报的做法，就是因为有的时候我们在做简报的时候，我们一般做简报是用 PowerPoint 嘛。那 PowerPoint 有时候会觉得说它很麻烦，你要拉来拉去打字什么很麻烦。然后有时候你要做的简报可能只是很简单的一份，像是这样子，这边才5页，就是像这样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简报，因为没有特别要设计什么，你只是一个 lightning short， 就是你可能3分钟5分钟，短短的一个简报，或者说是像是我礼拜4的时候要做期末简报，等我一下，我找找。像是我礼拜4的时候，上礼拜4，这礼拜4要做期末简报，那我们就只是要做这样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简报的时候，我用 PowerPoint 其实很浪费时间，我还要在那边拉，然后去调说要什么颜色、字体什么的。那其实我们有一个更简单做简报的方式，就是使用这套工具。我也不会念这个的名字，菜刀，就是用这套工具。这套东西可以，它可以，这边有多少人知道 Markdown 的语法吗？可以举个手。Markdown 1个、2个、3个、4个，还蛮多的哦。那我直接讲，对吧？我先简单讲一下 Markdown 这个语法好了。就是 Markdown 语法，就是像我找一下我们社团的企划书。Markdown 语法就是说，有时候我们在打报告的时候，像是打报告，那一般是用 Word， 可是有时候我不想要做那么复杂，我要去拉来拉去，就是不想弄那么强大的工具，我只是要做一个有样子的报告而已，有一个有样子的企划书。打这个，这是什么？谁没朋友？哦，然后我知道你那个程式题目上有一题是哪题，然后这时候我们就会用 Markdown 这个语法，它就是像这样子。我在后面这边我如果现在是标题2级的标题，我就写两个井号，3级标题就是3个井号。那我如果说要做项目清单，我直接打加号就是项目清单。那如果我想要做出题，我可能就是2个星号，2个星号。那你看这边就会变出题。我只是想要做一些很简单的操作，甚至一些超连接什么的。这一份比较简单，就是还有像是我可能有程式码的部分，我会想要把它做，像这样，它就把它去框起来，就是它有一些很简单的操作方式。那这个相关的语法就叫 Markdown， 它可以就是它用很多很简单的标记，然后让你做了一个还算精美的文件。那我们现在要做的就是我们要用这个 Markdown 语法来做出一份简报，从 Word 的功能延伸到 PowerPoint。那这个东西要透过一个
透过一个这个工具来实现。这东西是好像是Node.js 吗还是什么？反正某一个语言做出来的，因为我没有仔细研究它后面是什么鬼东西。然后安装Windows 不能用，这先讲。安装的时候可以吧 Windows 可以吗？可以啊。怎么用？那我的是靠平台的。所以这 Node 它是 Node.js。它可以用。好 OK。Windows 可以用，不过应该会很麻烦。因为就算你要去安装 Node.js 的一些工具，然后去装 npm， 就是 Node.js 的工具的管理程式，然后才可以用。EX1点2下来就下一步。这个也太瞎了吧 Windows 吗 ？Windows 都只有会下一步而已啊。好，我太久没有用 Windows 了，从用了 Mac 以后，我要来推个 Mac。就是它安装很简单，你其实在你的 command line 里面去下这个 npm 的指令，它就帮你安装好。安装好以后，你可以直接去，我们现在直接来示范一个档案。就是我们直接去下这个指令，然后再打我们要监视的那个档名，像是 ios.nd， 因为我现在这个 ios.nd 是我的 Markdown 的档案嘛，那我就去 ios.nd， 我这样去监视它，那它就会在我这个档案做出任何修改的时候，比如我在这个档案做任何修改的时候，它就帮我自动产生一个简报，产生一个 HTML 的档案。像这样，你看，它就会自动再帮我产生一个新的档案，然后这个档案会在这里 ，ios.html， 它就这样，它帮你用网页的方式做出一个简报档，然后其实这个东西还蛮好，因为它有蛮多的一些样板可以用，然后就是很简单的用 Markdown 的写法就可以产生一些简报。那我简单讲，它的用法其实就是你去下 cleave 啊 watch， 然后写档名。它就自动帮你去监视那个档案有没有变化。那主要是在于说我到底要怎么去打这个语法。那语法其实很简单，首先设定的部分，你要先去写说你的标题要什么，你要用什么样板，样板的东西，样板的部分你要用什么样板样式，然后你的档案要输出到哪里 ，output 这个部分 ，output 我要输出到原本的资料夹的 ios.html， 然后再来就是说它的每一页，因为我们在做简报的时候会有页嘛，那每一个 page 是用减号，就用这个分隔线。这个在 Markdown 里面就是分隔线的意思，就是你可以看这里，它会变成一条分隔线。那当它侦测到有这个分隔线的时候，它就会知道你现在要做的事情就是换一个新的页面。分隔线代表一个新的页面的意思。所以你看，我在这个地方，这里一页，这里又第2页，这边第3页、第4页，所以我今天就有分很多页嘛。那我里面的文字其实更简单，就是直接，我现在如果是要 H2 就是 HTML 那个 H2， 那我就直接2个井号。如果 H3 就3个井号。我如果想要超连接，那我就是打超连接的语法，就是 Markdown 里面超连接的语法。要图片也打 Markdown 的图片语法。然后它就会变成是你要的那个东西。还有像是因为 Markdown 本身跟 HTML 是结合在一起的，所以你在这个里面你也可以打 HTML 的语法，像是删除线。像这样，那它就会变成删除线。你可以直接打 HTML 语法在里面，你也可以打 Markdown 本来的语法。或者说，你如果现在要超连接的话，我不确定我打的是不是对的。对，就是像超连接，你也可以直接去打超连接的语法，那它就帮你加进去。所以它其实这样变成是说，以后我们在做简报的时候，我们就不用再用 PowerPoint 在那里做就是做一些有的没有的东西，然后做很麻烦。以后我们只需要去打 Markdown 的语法，然后你就可以很快速做一份简报，做一个简单的简报出来。然后而且这个东西好处是说，它是 HTML 的格式，所以你可以直接把它丢在 GitHub， 你就可以直接在 GitHub 上，就是你可以直接在 GitHub 就可以使用到它，或者你丢 Dropbox 或怎么样。像是这份简报就是这样出来，而且它还蛮漂亮的，也可以像这样子去检视。然后还有更好玩就是说，像这样子用 HTML 做简报的工具很多，像学长之前也有做一个是 HTML 的简报，可是那些工具的问题大部分都是说它很难用，
就是它有很多要注意的细节啊，可能解析度要注意，或者说是什么中文不支援怎么样的。可这套工具这套工具很简单，是你只要打 Markdown 语法，下个指令，它都帮你产生好，你不用注意任何细节，而且它也没有解析度问题。你可能稍微需要注意，就是当你要用某些特别的功能的时候，你要自己下 CSS 或者 HTML 语法而已。对，那我今天主要是想跟大家分享这个工具。那这个东西的网址，大家可以直接上网打 CLEAVE 啊，然后 GitHub 你就可以找到它，或者我等下会把它放在我们的公开版上面。这个东西我觉得还蛮好的，然后大家也可以去看它一些比较细的用法，像是它的布景的部分，它有提供这3种。这个东西你直接把整个东西复制起来，就是它的布景名称，然后你就可以像这个样板，还有这个样板，然后我用的是这个，因为我觉得这个样板还蛮好看的。然后它有一些你也可以上网去找人家做好的样板，然后把它下载下来使用，或者说是一些特别功能，就是这篇文这个 GitHub 里面它都写的蛮详细，所以大家可以再参考来看看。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到这边结束。有一种解脱的感觉，我这礼拜真的有点忙翻，因为我们明天还要做社团评鉴，然后我先预告一下下个礼拜可能下一次聚会可能有的东西。我们下一次老师有一个老师已经跟我讲，他可能会来跟我们分享 Big Data， 然后我可能会邀请学长来分享 Hadoop， 就是云端的一些运算平台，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本来今天有要分享 OpenSSL 的漏洞，然后其实那个同学那位朋友他今天有事情，所以没有办法来，那他下一次下周的聚会也会出现，所以我们下周聚会很丰盛，什么东西都有了，云端有了，资安也有了 ，OK。好，那我们今天到这边，谢谢大家。